在一起快两年了，这才刚分开多久，异地都不到半年，我和他的关系就变成现在这样。我不可能每天都跟他黏在一块儿，况且现在大家都有工作，以前的学校那种状态现在真不是我想要的。是他变了，他现在的这些做法让我特别没有安全感，我根本没有想到。我觉得付出总得有回报，之前我就处处让着他，现在他这样的状态我真的是受不了了。他就是这样，觉得都是我的问题，就连一句生气的话他都能当真，他太伤我的心了。这好像又是一个伤心欲绝的女孩子，她是真的伤心，还是来这儿要讨个什么说法的呢？接下来我们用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晴，24岁，来自河北，是一名职员。女嘉宾小孙，23岁，同样来自河北，也是一名职员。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大学同学是吧？对。是一个学校的吗？是一个学校的。是进了学校就开始谈恋爱吗？也不是，就是大二下学期吧，那会儿就是过年回老家同学聚会上面认识的，觉得聊得挺好，然后就加了个微信。啊，就在大学的时候你们都没见过彼此哈，是回家过节的时候。对对对。啊，那也算是一种缘分是不是？这毕业多久了？不到半年。毕业不到半年啊？怎么了？今年夏天毕业以后他去北京工作了，然后我留在唐山实习。然后异地恋才不到半年的时间，他就发生特别大的变化。什么样的变化？就对我特别冷淡。然后前两天我俩又吵架了，然后我就说你要是这么烦我那咱们就分手吧。他就跟我说分就分。然后过了两天他没有哄我，而且还给我发账单给我要钱。喂，发什么账单要什么钱？不是，那个钱确实是我给他花的。他说在一块儿的时候我花了挺多钱的，现在分手了让我把钱还给他。上大学那会儿大家都没有就是经济来源，都是家里边给的钱啊，然后每个月的我生活费我几乎都给他花了啊。然后你自己不吃饭啊？我也吃啊，有时候没钱的时候我又自个儿吃个泡面什么的。他给你账单记了有多少黑账啊？账他就是那些给我买礼物花的那些钱就比较大一点的数目他都记了。买礼物的钱也要还？你送别人礼物还在要回来的？也不是说就是要回来吧，但是毕竟跟他付出了这么多。但是不是你跟人家跟你没有付出吗？但是付出总得有个回报吧。但是回我的意思就是好歹我给他付出这么多，但是他不能到头来就是说他先提的分手呀。小子你告诉我，你是以此来挽留他不想跟他分手，还是说你真想要那个钱？我没有真想要那个钱啊，但是我给他花了那么多钱他到头来还跟我说先提的分手呀。发生了什么就闹出要分手然后又账单？异地恋半年以后就是他对我特别冷淡。之前刚开始分开的时候我们俩商量好了每天要视频还要打电话，然后他刚坚持了一个星期，就一个星期以后就给我玩消失，微信发多少条都不带回我的。他以前从来不这样。我为什么刚开始毕业的时候我说两个人视频聊天也就算了，但是时间越来越长越来越长，他每天都是重复的那些话，我听着都听着腻了都。啊，你都听腻了？他每天都是问，都说吃了没有，休息的好不好，每天都是这样。那你来点新鲜的呗。在学校的时候他就总是管着我，微信有那个头像，我说他那个头像就是那个小女孩手里边拴了个绳儿，然后我的那个就是个条小狗脖子里边套了个绳儿。啊，我现在我都觉得就真的跟那个小狗一样被他那么牵来牵去的。好，那你就跟他提分手呗。你都觉得自己是条狗了，在学校里为什么不跟他分手啊？那会儿也没有处过对象，就是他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也就过去了。现在呢？但是现在我在这边工作这么长时间，我有了新的朋友，我有了新的工作环境。不是，你是新朋友还是新女朋友？你说清楚。就是新的朋友，就是。他烦我，他就跟他前女友抱怨。我有一次去找他的时候，我就看了一下他手机嘛，他跟他前女友的聊天记录，就抱怨我以前在学校的时候，天天管他这个管他那个，现在不在一个城市了，还是管他像犯人一样。他跟他前女友求安慰，然后他们俩一直聊到深夜。